好，所以我们讲到哦，在中国的这个年轻人呢，好，现在说呢日子过不下去了，所以居然流行哦这个相约集体到桥上去轻生，以表达对这个独裁者习近平最严厉的抗议哦。但是哎，这还没完呢，中国的迪士尼乐园小熊维尼欢乐游行，居然有游客上去呢把他 KO 倒地，什么状况啊？维尼无辜啊，敏宽。中国官员素质可以说真的非常非常差。嗯，现在中国的上层为了日本的公司要撤资，急得不得了。但没有想到呢，现在我们来看哦，四川新农县的一个副县长，他叫黄如一。各位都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9月18号当天，有个日本的小孩，日本的小孩背着书包，已经走到学校只剩下200多公尺了。一个40几岁的中国的中年人，突然间拿刀把这个小孩给刺死了。这件事情让整个日本的 Panasonic 紧急。如果有日本的家属觉得中国不安全的话，马上回来，公司帮你出钱，帮你买飞机票。应该的。结果这个黄如一呢，真的很不长眼。他说什么呢？后面他就说：“哎呀，就杀个小孩啊，多大事啊？本职的美爹每天杀几百吧。”他们现在呢，中国有很多那种反日本的那些所谓的仇恨的一个思想的一个惯语，把这些人洗脑，真的洗得东倒西歪的。后面沿路一直谈，一直谈，一直谈哦。他就说，第一个杀个小孩多大事啊？后面再往下走的时候，就出现了这个很可怕的事。他说，我们的纪律就是杀日本人。中国人水准就这样。先说他是个官哦，他是个官哦，他是一个副县长哦。那目前中国的官方已经介入调查了，但这个是中国比较低层的一个官员。现在高层的一个官员急得不得了，为什么呢？目前深圳事件完之后，因为当天是9/18，当天是星期四。星期四完之后呢，到了星期天，本来中国的外交部还说这个是所谓的个案事件，但没有想到呢，就到了整个星期六、星期天，整个中国突然间方向转弯了。为什么呢？当初中国为了整个核废水的一个问题，他们禁止日本的水产出口到整个中国去，他们就说你们日本的水产有问题啊。那现在呢，因为一来很多的日商要撤资，所以呢，他们中国第一个紧急开放日本的一个水产，而且就在这两天，王毅啊特别紧急去见了日本的一个外相上川洋子，为什么呢？拜托他，拜托他，请日商哦，秋伟你要看管的啦，不要这样子紧急就要做撤资，怕了吧？现在中国的经济可以说是命悬一线了，是非常非常的辛苦。但现在呢，没有想到呢，现在还有一件事情被抓到了。这个是最近网友呢在 X 当中所做的一个迷因图哦。发生什么事呢？哎，我们的习大大居然是护士哎。他这个护士呢，正常来说这上面是一个点滴，对不对？不是，这上面是一些武器。然后武器下面躺着这个人呢，很明显的来看，这个就是普丁。所以呢，这个迷因图就是习近平要去救普丁。发生什么事呢？基辅当局说啊，现在很多俄罗斯的武器他们炸完了，停留在整个战争的现场，他们就一折一折一折把他们给收回来。收回来之后拆开来看，那不得了了。为什么呢？俄罗斯的武器现在居然有60%外国的零件，通通都是来自中国的。那中国当场就否认哦。但现在呢，这件事情要怎么说呢？这个要持续的来做追踪。但美国现在选举的整个步调越来越近，所以双方呢也都急了。目前美国国会当中有一个叫做中国委员会，中国委员会的部分的话，当然是对中国相对来说是比较强硬的。中国委员会目前以卢比欧为做代表，然后呢，他们特别要求包括加拿大跟墨西哥，一定要赶快阻止所谓的中国强迫劳动产品。什么叫中国劳动强迫产品呢？他们很多人直接把你抓到所谓的劳改营来，要你做整个思想的一个劳改，然后呢，同时要做工。那做工的过程当中呢，做最多的是什么呢？新疆棉花。还有什么呢？还有太阳能的相关的一个产品，所以包括了这些所谓的新疆棉，这些所谓的太阳能的一个产品呢，目前美国的国会要求加拿大、墨西哥强迫劳动商品绝对不可以买。那为什么呢？你买了这些东西的话，你就是帮他们去做违反人权当中最大的一个推手。那现在呢，川普现在呢也急，为什么也急呢？随着选举越来越近哦，今天都9月25号了，再进入10月。10月到11月一下子就会过了，美国就会选出新的总统来。川普最近放话哦，他说什么呢？他说我当选后，我的第一通电话我要打给谁？打给习近平。然后打给习近平呢，他就说：哎，习近平啊，你当初不是答应我吗？你们每年要帮我买500亿美元的一个农产品哦。500亿美元的农产品，这个可真的是天价。因为这几年呢，虽然说食品的价格有往上涨一点哦，但目前呢，每公吨其实都在几十块到几百块美金之间，500亿美元可以说是非常非常多。
然后呢，川普就放话啊，就说习近平要多买美国的一个农产品，要履行所谓的贸易协定。而且呢，目前川普说，只要我当选，习近平一定要这么做。不这么做的话，我们就要拿关税。他可以说是话讲得非常非常凶哦。但现在习近平在干嘛呢？习近平现在在给整个中国社科院一锅端啊。那中国一锅端叫什么意思呢？一锅端是一个中国的一个名词哦，就代表说你们整组的人全部被抓起来换掉。发生什么事呢？中国社会科学院的经济所啊，一向是北京政府的一个智囊团，所以呢，中国的社科院简单的说，它是一个非常崇高的学术研究单位。可是呢，中国社科院的经济所的副所长呢，这个叫朱恒鹏，朱恒鹏想不到呢，他就在整个微信的网络当中呢，去批评了习近平的政策哦。批评习近平的政策之后呢，你批评了被抓到，被抓到之后呢，想不到现在被一锅端。什么叫一锅端呢？整个经济所里面所有的人全换掉。结果呢，现在小命不保的真惨，居然是小熊维尼。为什么是小熊维尼呢？上海的迪士尼啊，有一个小熊维尼。但这个小熊维尼他真的很快乐的正在做游行，他在工作哦。突然间有一个游客啊追上去，抓了就打。然后后面也看哦，有些人。有些工作人员就去保护他嘛，哈。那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小熊维尼，各位都知道，那个小熊维尼里面头很大，它其实里面有很多金属的一个支架。其实人的头是套在里面，因为人的头比较小嘛，小熊维尼的头比较大嘛。所以呢，这个小熊维尼，你看哦，工作人员就把它扶到旁边去哦。那扶到旁边去之后呢，后面当这个小熊维尼把他的整个所谓的头套打开之后，第一个工作人员当场哭了，而且呢，后面还发现他有流鼻血哦。这个真的打大力一点，这个真的打大力一点的话，人会脑震荡的。那现在问题来了，这个到底是他们说你这个是对习近平不敬，还是把小熊维尼当作所谓的习近平？不过我觉得上海迪士尼很敢呢、欸，怎么还有小熊维尼啊？真不要命了。对啊，可是这个毕竟他们是迪士尼所代理的一个产品嘛，真的哦，整个游客就直接给他扒下去哦，看到维尼就生气、啊。真的想一想哦，真的游客的素质也不高哦。好。那现在有一件事情，上周最重要的消息就是这位郭宇轩同学哦，郭宇轩同学据传是说他在中国大陆交了朋友，然后他就到了上海，到了上海之后呢，一来失联24天之后，他就说他要往合肥去，结果人就不见了，人不见之后呢，他的胞姐，因为他的胞姐也住在合肥，然后他胞姐就说，哎呀，我们全家都已经做了最坏的一个打算了，没有想到呢，这两天国台办出来说话了，他说呢，目前郭同学涉诈骗案。部门依法调查当中哦，所以简单的说，会不会又被骗了？因为目前很多人说会不会是台湾人卖台湾人？那当然，这个目前没有证实哈，目前没有证实，这个是媒体在做推判当中。那目前法务部就说了哈，请刑事局透过两岸的共达管道呢，向中方来做了解，到底情况是什么事？好处是人找到了，坏处是现在人在牢里。